你身边有没有打呼噜的？很多人呢把打呼噜当作睡得香的信号，可有的呼噜是小毛病，有的却要命。先来听听6种打呼噜的声音，再看看你们家的是哪种。最危险的就是这种断气式呼噜，中老年人、脖子粗的人多，打着突然静音10秒以上，医学上叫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。这种呼噜的本质是反复的缺氧，可能是扁桃体腺样体松弛导致的气道变窄，或者被堵死了，气进不来也出不去，全身就会缺氧。夜里每憋一次大脑就会强行把人憋醒，哪怕自己没有感觉。最可怕的是很多人睡醒了也没有意识，只会觉得没睡好。而这种长期的缺氧会让血管像紧绷的橡皮筋，增加高血压、中风的风险。其他4种打呼噜其实问题不大，正唇式、猪叫式、牛叫式常见于年轻人和胖子。原理是平躺时舌头后坠，气流震动就响，翻个身就不打了。卡痰式一般是感冒或者鼻炎的人经常犯，喉咙有痰堵着，就像水管里有杂质痰没了，呼噜也就没了。想要不打呼噜，不妨试试这2个方法。第一，调整睡姿，改为侧卧之势。平躺的时候舌头和软腭容易后坠，堵塞气道，导致打呼噜。可以在背后放一个枕头，避免无意识翻身。第二，减重，减少颈部这个脂肪的堆积。脖子粗的人喉咙的脂肪多，容易堵塞气道，重点加强颈部及咽喉肌肉锻炼，比如练习吹奏乐器，能增强肌肉张力，减少睡眠时松弛。一旦发现有断气式呼噜，憋停超过10秒，最好尽快挂呼吸科做个睡眠监测。别等出事，你家是哪种呼噜？评论区说说，帮你判断危险。